良家妇女第一次下海，便被顾客要求尝试变态风格，从少女到少妇，再到黑丝兔女郎，全子望着满屋性感装束的女人们无比惊讶。身为人妻，她从未接触过任何离经叛道的东西，更不要说如今的她还要成为这里的一员。最初时，全子只是想通过拍摄小视频找到些自信，好让自己枯燥的生活有一点意义。可随着时间越长，她对丈夫的愧疚就越多。直到这天晚上，精神崩溃的全子偶然遇到美艳的加奈，女人温柔地将她扶起，还警告她良家妇女不要出现在深夜街头。可当她听说全子的丈夫正是当红作家良介后，又一改严肃的态度，癫狂大笑起来，随即自称可以帮全子摆脱困境，要求她对自己言听计从。也许是加奈的气场太过强大，也许是全子已经走投无路，她别无选择只能听从。却没想到加奈所谓的方法就是在街头招揽不同的男人，她当着全子的面很快便挽上一个客人的胳膊，随即带着对方来到附近一处废弃公寓，并且邀请全子一起加入。变态的要求让全子无比震惊，可她还是不由自主听从了加奈的安排。事后女人似乎非常开心，还特意买来啤酒庆祝全子终于迈出第一步。此时的全子依旧无法理解加奈的想法。ダメじゃない、愛がなければ金を取らなきゃ、さっきあなたと一緒にいた子よ、よかったら来て。这样的理论全子还是第一次听到，但因为涉世未深，他对加奈顿时深信不疑。尤其在得知加奈的真实身份是一名为人师表的老师后，他对女人就更加信任。随后全子不仅将自己和丈夫的秘密全部说给加奈听，还向对方请教自己的烦恼。私気が狂ったみたいなんです、最近どんどんどこか遠くへ行ってしまうみたいで、昔の私はどっか行ってしまって、どうしたら、私どうしたらいいのかわからないです。面对全子的困境，加奈表示没必要为欲望纠结，人之所以被称为人，就是要有选择人生的权利，而直面欲望，顺从欲望，让自己快乐，才能对得起人生。加奈的开导犹如醍醐灌顶，让全子瞬间安心。她不再愧疚于丈夫，而是在加奈的引荐下加入了一个深夜俱乐部，成为众多风尘女的其中一个。全子以为只有这样才能从痛苦枯燥的人生中解脱，却没想到这一切都只是加奈的骗局。风尘女第一次站街，便将闺蜜丈夫带进包房。面对闺蜜的质问，加奈一脸理所当然。在她看来，只有金钱关系才值得尊重，而她最初接近全子，也不过是为了让她变得和自己一样堕落，没有友情，也没有真心帮助。全子这才知道自己从一开始就中了女人的圈套。他原本以为自己和加奈是最知心的好友，所以遇到任何事都要听从对方意见。虽然相处过程中全子也曾怀疑过加奈用心不纯，毕竟他的母亲曾用最恶毒的语言评价过他。うちの子なんかあなたこの子の父親に似て、本当生まれながらに下品なんですよ。そう、うちの父と私は似てるの。下品で頭が悪いのも似てます。忌まわしいあの男の血がこの子に流れてるんです。喜ばしいことにあの男は10年前に死んでしまったんですけどね。そう、バーバー早く死ねよ。あなたこそ早く死ねばいいのにね。最亲的人却对彼此说着最狠的话，全子在一旁看得错愕震惊。他这才知道加奈曾经有过很严重的恋父情节，这让母亲无法接受，也将这个女儿视为家族的耻辱。多年来母女之间的关系一直剑拔弩张，尤其是看到加奈放着光鲜体面的大学教授不当，非要跑去做站街女，母亲更是恨不得没有这个女儿，常常想要杀掉对方一了百了，只是苦于仅剩的那丝血缘才没有动手。看着痛苦不堪的老妇人，再看看一脸凶狠的加奈，全子第一次对这个女人感觉到陌生和害怕。然而还不等她找到改变现状的方法，加奈便给她安排了一个特殊客人，对方要求来服务的女人必须是一头金发，全子无奈只能照做。然而她万万没想到，这位特殊客人正是自己那高高在上的丈夫良介。对方八年没有疼爱过她一次，却时常出没于红灯区寻找灵感，这让全子瞬间崩溃。她扑在男人身上疯狂打骂，却不料丈夫在发现她后仅仅震惊片刻便回过神来，随后一把将她甩开扬长而去。全子这才明白对方从没有爱过自己，而两人的婚姻也只是个躯壳而已。而更让全子痛心的是，良介从结婚前便一直是加奈的老客户，他从始至终都知道自己的身份，佯装帮助他解决困难，也不过是想让他和自己一样堕落而已。自从被父亲拒绝后，加奈便痛恨世界，
他用折磨自己和别人来报复一切，犬子也不过是他的工具而已。残酷的真相让犬子无法接受，他恨不得上前掐死女人。关键时刻，加奈的母亲忽然出现，他帮助失去理智的犬子掐住加奈的咽喉，在女儿彻底失去呼吸后，又亲手砍下了她的头颅和下身带走。因为线索充足，警方很快找到了加奈母亲，但她什么都没说，只是拿出尖刀以死谢罪。至于犬子，则没人知道他去了哪里，直到多年后才有目击者称看到他和加奈一样站在大街上招揽生意。